朋友们好，这个周末呀，我们决定去湖边宿营。湖的名字呢叫 Maloney Lake， 现在桥面上就是49号公路。现在是4月初，是这里最美的季节。我们选择的宿营点呢是在 Turtle Town 一个无人区的68号营地。在天黑前，我们已经把帐篷搭好了。老 K 拿起斧头，准备劈木材了。天慢慢的黑下来，我们也把篝火点着了。在这里玩火是我最喜欢的一个项目，我能玩几个小时不动，看着火的跳动，心也跟着跳着。第二天早晨，本来想自然醒睡个懒觉，可是被鸟们吵醒了。这是我睁开眼睛，从帐篷里向外看的景色，真美。这是我们旁边的邻居。老 K 开始做早饭了。煮咖啡的香味已经飘进了我的帐篷。这次宿营呢，我们没有躺在地上，而是躺在自己的躺椅上，上面用我们的睡袋，这样一来隔离了地上的潮湿，既安全又舒服。今天的日程主要是溶洞探险。我们要去探险的地点叫自然桥溶洞。这个溶洞位于湖的北边，从我们营地开车用不上半个小时就可以到达。停车徒步一直向下走，大概需要1.2英里的路程。远远的就看见溶洞的口了，还听见了潺潺的流水声。因为溶洞的口不是圆形的，好像一座桥，所以给它起名叫自然桥溶洞。溶洞的口外观很平凡，里面可是很壮观。来，我们进去看一看。刚进溶洞，为了躲避这些水帘，我的头就撞在了石头上。溶洞的高度大概有2米多，与其说叫溶洞，不如说叫水帘洞吧。我好奇地摸一下水柱，尝一尝，看看有没有咸味。淡水。在洞里，基本上我们讲话的声音就听不到了，你只能听到都是水声。洞里面的钟乳石，远远的望去，像一块块玉一样。洞里面的水都是由洞的顶渗透下来，好像从天上流下来的水。这就是地下河的水的源头。安静地听听水声，真的也很美。五颜六色的钟乳石，亮亮的、滑滑的，看起来奇形怪状的。听着水哗哗的流，
你就能够感觉到在开一个水声的音乐会。这个角度是从洞的里面向洞口外处观望。仿佛让我感觉到好像在地壳的里面经历着下雨的感觉。钟乳石奇形怪状的，让你感到阴森森的。洞越来越黑，水越来越深，我们只能到这里止步了。溶洞顶部的地貌让我们看也看不够。应该把这个洞的名字改成水帘洞就对了。洞里面住不住着魔鬼呢？有些钟乳石就像一些鬼脸一样，眼睛、鼻子还有嘴。越看我越害怕，好像到了另外一个星球上一样。水在哗啦哗啦的流，我仔细看了看，这条地下河里面没有鱼。出洞还要小心一点啊，不要用我的脑袋再去碰石头。只顾观察溶洞里面的景色，衣服被淋湿了都不知道。溶洞探险完了，我们要出洞了。又见到阳光了，回到了地球上。溶洞里的水流出来，形成小溪，一直流入到蒙龙尼这个湖里面。小溪的水太清了，忍不住的要玩一下水了。清水不养鱼啊！看这些盘根错节的树根在水里，咆哮奔腾的小溪带着我的心飞奔着。
明年春天我们还要来这里探险。